朋友不分男女，能懂你、理解你、珍惜你，并且尊重你、在乎你，这样才称之为朋友。交一友情的朋友是一种荣幸，交一个知心的朋友是一生的幸运。能和一个聊得来的人说说心里话是一种解压，能和懂你的一个人聊聊天是一种信任。这十句话居然破了十个亿的流量，果真是读十年书不如读这十句话。第一，蜘蛛坐享其成，靠的就是那张关系网。虾大红之日便是大悲之时，天平谁多给一点就偏向谁，瀑布因为居高临下才口若悬河，句子伶牙俐齿，专做离间行为，气球只要被风一吹便飘飘然了，钟表可以回到起点却也不是昨天，核桃没有华丽的外表却有充实的大脑，指南针思想稳定，东西再好也不被诱惑。